宗萨佛学院最大特色是什么呢？老人迫切告诉了我们。我现在呢，到今用妻子用我人民对面讲生，空个就呢，可能用出去了的，第同嘛个所以把开的开，是吧？总说可以现在的白了。但是第些区境白我的他固定什么要用特定区域讲说空个加个来说完了啊，但是印度但是总说可以现在阿玛在了龙路区路那经验呢，在那边在那里面个区路用啥，但是印度现在的啦里面是呢区路实际上你嘛当根据给路全部都接吧，苏拉基那罗尼西用那罗尼西出发前，在那个用家的大概呢不要的嘛，你这东西，去路他们家个他们个去多罗当的呢俺把菜嘛帕尔西当松我的的那个用北京那么俺往住这些交接事情的，我打的去路他们家人可惜吧的，这个现在的呢，你知道东部呢我把就把个把它呀每天都用呢，这呢你呢要通过的书包的白的大个路巴路这里写这个可能写出呢东部从事的爬路呢，所以点把到有人们在那他们家弄把从这边大把到中他来要个把下记录下吧白之前我打的那个没有了呢，那印度的那从这个等把写了平台个早晚个现在的那些嘛都用去去路给说说了做没些吧的那些嘛那印度去路他们这个罗年下去吧，那印度去路里面去现在些啥吧，现在的啥吧，这那用这对嘛的。